欢迎收听早知道就好，烟斗周与吉米邱解码好书好经验。Hello， 我是吉米邱。Hello， 我是烟斗周。川会长，我们上一集我还记得印象非常深刻，就是川会长用送礼物来教我们要怎么样在台上可以轻松自然一点的站在舞台上。怎么样？前所未闻吧？这可是烟斗周的秘籍啊！没错，没错。我觉得非常非常的好记，就是你自己想看看送礼物的时候，你是不是会看着你要送礼物的那个人，比如说你的朋友，眼神是不是看着他？眼神接触就带出来了。你的礼物是不是要送给他？手是不是会举起来？手势是不是又起来了？然后最后的时候呢，你会讲说，恭喜这个声音也传达到你的朋友里面，温暖热忱对不对？没错。简单的一个送礼物的画面，就把眼神、手势跟这个声音都把它带出来。哇，所以我觉得上一集的这个 call to action非常非常的精彩。接下来我觉得大家都知道怎么站了，这个声音也都知道怎么去传达了。我接下来这一集我觉得特别特别的重要。因为呢你会发现那些讲话厉害的人，他们讲话其实是有节奏感的哦。你看跳舞也好，或者是唱歌也好，他们常常是不是会讲说，你的节奏感不对。这个节奏其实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所以你自己去观察那些演讲大师，他们其实也有属于自己的节奏哦。所以这些节奏我们可能外行人可能不知道他们的节奏感在哪里，可是听起来就非常非常的舒服。所以我们今天就把这个秘诀来分享给我们的听众朋友。好，一样，我把这个节奏感我把它简单讲，就是讲话的速度跟这个暂停，这个就是我们这一章要讲的重点。所以我把它分成3个观点。第一个叫做适当的速度。就像川会长讲话的时候，其实川会长讲话讲得非常快，但是呢你会发现川会长的节奏感很好。所以你不会觉得说怎么听起来很累，很觉得我怎么还来不及吸收，是因为川会长他在这一方面掌握的特别特别的好。我们如果说我们的讲话习惯没办法就讲得特别快或特别慢的时候，就是你尽量就是保持你自然的一个速度就好，就自然，就是你不用刻意去加快速度，也不用刻意去放慢速度。就比如说如果我讲话太快的时候，当你想要强调某个重点的时候呢，你要记得就是放慢速度，有没有？像我现在要讲放慢速度的时候，我就把这4个字讲得比较慢一点点。这时候听众就会觉得说这个可能是重点这个而且我听得比较清楚。可能你的速度都是1分钟讲120个字的时候，你忽然转成1分钟讲50个字的时候，这时候他就会特别的专注去听你到底在讲什么。这个就是适当的速度加上重要的放慢速率来强调重点的时候，这个节奏感就会出来了。这是第一个。我觉得还有第二个，我觉得也非常非常的重要。就是我们常常在演讲的过程当中，我都会觉得想要把我讲的话一气呵成，所以就把一些话讲得特别特别的长。但是在演讲里面你会发现短句就是那个句子特别短，反而特别有力量。我来举一个例子。川会长之前有讲过那个马丁路德金嘛，就是讲那个 I have a dream。 I have a dream。 对。你看他的演讲他说我有一个梦想，主人的儿子呢跟那个奴隶的儿子可以有一天坐在一起，然后共叙那个兄弟的情谊。我有一个梦想，那个孩子呢可以坐在一起聊天，而且不会去评论他们的肤色。你有没有发现他是不是把我有一个梦想，主人跟儿子情谊你看这段如果我全部把它念出来，那个 power 就没有。所以他把它拆成我有一个梦想，有没有把这一长句把它改成很多的短句。这个演讲里面就会觉得特别特别的有 power。没错。而且你重复短句的时候，哇，那个印象特别特别的深刻I have a dream， I have a dream， 我有一个梦想。哇，这个就会特别特别的有 power。所以如果听众朋友你今天在做演讲的时候，如果你发现你的句子太长的时候，记得把它安插一点点的短句进去，这样你的演讲会特别特别的有 power。这个节奏感你也会掌握的特别特别的好。好，那第3个呢是我觉得这个章节里面特别特别重要的一点。就是很多人其实很怕空白。什么意思？就是比如说我想要问说不知道大家对听众有没有什么样的想法呢？然后听众下面就一片无声，对不对？然后这个讲者就会特别紧张，就马上接话。
我觉得很多新手啊都会犯这样的错误，就是他们很害怕暂停跟空白这件事情。但是真正的高手是把这个暂停跟空白用得特别特别的好。我举一个例子来说，大家有没有想过为什么很多人会得癌症？我讲完之后，如果我可以停顿个5秒到10秒，听众是不是会思考，对齁，为什么很多人都会得癌症？以前的人为什么比较不会得癌症？为什么呢？你看，你把这个暂停的5秒到10秒，听众朋友就有时间去思考，这也可以让你的节奏感带得比较好，把你的重点这时候把它铺陈出来，这个效果就会比较好。第二个呢，就是这个暂停啊，其实是一个很好的互动哦。你看，我刚刚问个问题，大家为什么觉得以现在的人比较容易得癌症呢？这个就是互动了嘛。所以这个暂停啊，这个节奏感，其实如果你善于用这个暂停来增加互动，来帮助听众思考，这个效果啊就会特别特别的好。在这个暂停的过程当中，我想要跟我们的听众朋友再分享一下，就是你在暂停的过程当中，不是人就盯在那里，有没有？就像姜饼人一样，就卡在那里，那个很奇怪。所以你在暂停的过程当中，还要记得你是来送礼物的。所以你是不是会面向所有的听众？就是在暂停的过程当中，你不是静止不动的，你是要保持这个眼神的接触，就是看着每个听众，然后看看他们有没有互动感。如果有的话，你可以随时 cue 他们。这个在演讲里面啊，就会增加一个很好的节奏感跟互动感，这个效果就会特别特别的好。加上如果你想要带动情感的时候，暂停也非常非常的重要哦。就比如说，我发现我的妈妈的头发已经日渐苍白，这时候你如果可以一点点暂停，这个情感啊，其实会更加融入在听众里面，因为他们会有画面，他们会想象他们的妈妈。这时候你如果没有暂停，直接讲，他们的画面就是还没建构起来，你就把它打破掉了，会非常非常的可惜。所以啊，我觉得暂停呢是在演讲里面是一个很重要很重要的一个环节，大家可以尝试去试用看看。所以呢，我今天分享这3个观点。如果你要让你的演讲有节奏感，第一个就是要有适当的速度，讲话的这个语速；第二个要把它改成短句；第三个在适当的地方加入暂停。这3个如果你可以做得好，你的这个演讲的节奏感通常就会非常非常的好。所以我在这边送了一句金句给大家：如果你的演讲里面可以有短句加暂停，包你赢不停。短句加暂停，包你赢不停。哇，我觉得这句非常非常的棒。好，所以这句话我就来分享给大家，这是我们今天节奏感的部分。那在这边呢，我也提供2个提醒一下我们听众的部分。第一个呢，就是最好呢可以去注意一下听众的反馈，比如说你有访问嘛，你有问题嘛。癌症为什么现在的人比较容易得？下面听众想要讲话的时候，你这时候又马上打断他们，这个效果就不会太好。所以我觉得有时候要多注意一下这个听众的反馈。那如果听众的反馈里面，你可以把它拿出来应用，我觉得这个效果特别特别的好。就像创会长，我觉得他很厉害的是，有时候上厕所的时候遇到那些我们的听众，在聊天的过程当中，他就把它带到演讲里面去，这个效果特别特别的好，因为这是刚刚才发生的事情。所以听的听众都觉得说，这绝对不是套路出来的，人家才会觉得这个人真的很内行。然后最后一个呢，我觉得要提醒听众的就是在演讲的时候尽量不要去有一些这种，就是你会发现如果这个讲者讲太多这种坑坑巴巴的这种语缀词，或者是然后这样讲太多的时候，你的魅力无形中就会下降很多。所以像我在分享的过程当中，如果我一直在讲这样的时候，听众会觉得就是觉得这个不是很专业，或者是觉得有点烦。所以要记得注意那些自己常讲的语缀词，如果可以修正就把它修正过来，这样子配上我们刚刚上一讲的舞台的台风，送礼物的姿态，加上我们今天这3个观点，让你的演讲有节奏感，那么你的舞台台风就会非常非常的棒。好，
那关于这个部分啊，不知道川会长有没有怎样的经验跟方法，可以跟我们的听众朋友来分享一下呢？好，来这一集我们要讲的是这个，还是一样把重心放在舞台上面的台风怎么样子能够稳定，怎么样能够吸引人。所以刚刚吉米邱讲的非常非常棒哦。这个坑坑巴巴恩恩啊啊，我跟你讲啊，你只要把上一集我跟大家分享那个烟斗周超级秘技演讲就是来送礼物。你送别人礼物的时候，绝对不会在那边坑坑巴巴恩恩啊啊吧，对不？对，不会嘛？你就很高兴啊，你会恩恩啊坑坑巴巴，代表你在想一些事情，我要怎么样子的讲啦，然后我送这个礼物，我可能我北不会啦，搞不好我连这个里面的这个礼物都是什么我都不知道，我公司也那个伙伴帮我处理的。我跟你讲，那个东西你不用心，当然就会嘛。但是如果你自己很用心准备那个礼物的时候，你一定对这个礼物充满了自信。是吧？对，没错。这怎么可能会坑坑巴巴啊？你总不会去到吉米邱来引导吉米邱这个电锅我可能用5年啊，不然你不会新出我5年的送礼，我可给他买一下新的，靠呀，怎么可能吧？对不对？你一定是兴高采烈的哇！吉米邱买新房子，吉米邱你老婆喜欢什么颜色啊？我要买，哎呀，难得那个小钱，你又不是每天买房子，我送一个好一点的电锅给你，让你们用个3年5年，用个小孩子长大，是不是这样子嘞？你是不是整个的这个情绪，整个这个节奏都是你自己在控制的？你只要把这个观念一直放在心里面，你绝对不会这个什么坑坑巴巴的，好吧？这是第一件事。第二个演讲来说，互动很重要。演讲最重要的，因为1对1是我刚刚讲的送礼物这个概念，是我一个人对一个人，我跟吉米邱2个在对话的时候，我们一定是互动非常非常的绵密嘛，对不对？没错。我去到吉米邱的新家的时候，吉米邱你家。你安装车去哭哇，这房子真好啊，交通地点这么好，我们是不是充满了互动？对不对？没错。你是不是问一大堆的问题，然后吉米邱是不是回答一大堆的问题，对不对？然后吉米邱甚至还讲话兴高采烈的时候，手就举起来了。对，我要告诉各位演讲也一样，你必须跟你的听众互动。那怎么互动呢？很简单，你可以问问题嘛。对，像我如果去到大学的这个场合，例如说他们是一个混合课程，例如说讲职涯，就是职业生涯。我一定会一上场，先简单的自我介绍完以后，我会先做一个动作。来，在场的大4的请举手。来，大3，好，大2，来，大1的新鲜人，来，这样子是不是全场每一个人跟你基本上就已经开始把那个线连起来？对，这个效果真的很好。有没有？你这当然比较高段的问法，你总不能去现场说，喂，在场的男生请举手，女生请举手，这个比较逊嘛，好不好？对，代表你对你这个听众其实是有掌握的，而你进到另外一个场合去，我今天问一下，今天在座的是企业主的，请举手。举起来。今天是公司的中高阶干部的，请举手。今天是硕士生、博士生的，请举手。是不是全场？对不对？这几乎所有的场子都被你给控住了。对。所以互动非常非常的重要。你既然是来送礼物的，你当然就可以去问一些问题，来想办法把这个礼物送得精准、送得到位、送得大家人人开心。那当然，你也可以带着一些就是比较符合你的理念。如果你今天是在讲环保，你今天是在讲这个如何能够深入的睡眠，你今天是在讲这个如何让你的这个肌肉强度更 OK 的，你也可以带一些符合你理念的一些小小的赠品来当有奖的征答。我跟你讲，人类天生喜欢中奖，今天啦。对，没错。所以你看很多那种成功的演讲你就准备一些小小的礼物那个互动感就很好。这是第2件事情嘛，好吧？刚刚先讲第一个是怎么样不会坑坑巴巴第2个是讲互动。第3个刚刚吉米邱花了很大的篇幅讲暂停一会儿。很多人一上台很紧张，就是因为我上台就紧张，所以我心里面想的就是如何赶快把它讲完，然后冲下这个火车。所以你就不会想要暂停嘛，你会想要哔哩吧啦一直想要把它给很快的把它讲完。但是我要告诉你真正敢暂停的人就是因为充满了自信。真的有把握能够暂停的人，你仔细想那些伟大的艺术的创作，没错，那些极度优美的诗句，就包含刚刚吉米邱写的那个流传千古的这个 I have a dream 这么简单的一句话，讲完之后稍微停一下，你就会让你的听众充满了无限的思考的空间。所以刚刚吉米邱讲的很棒，短句加暂停，对不对？让你赢不停，包你赢不停。尤其是你讲到什么东西，讲到那种特别重要的重点的时候，或
或者是动之以情的情节的时候，你最需要做的就是稍微把语速给放慢，然后暂停下来，并且把脖子微微的把它给伸出去，表示我就是在看你们每一位听众的反应，把你全部的情绪给灌注进去，然后呢，创造出来给听众一个留白的反思的空间。所以暂停这个是，所以很多人讲说上台要去调整语速，这个我通常都跟一般我的朋友或者是我的学生讲，你千万不要去想要调整你自己，对，因为很难改啦。你本来是个讲话很快的人，就像我一样，你如果上台，你忽然间想要让自己刻意的变慢，你反而会自己真的变得手足无措，糗的我们在被坑对，当场变成尼安德塔人。没错，对对没错。所以你不用去更改你自己的特色，快就快，那个没有办法，但是你可以想办法让自己暂停。例如说今天我要想说的第一点，然后你讲完第一点或者停下来，我跟你讲，本来那个听众本来在看手机的，好不好？本来在跟隔壁的聊天，因为你停下来了，大家都有把头抬起来看你，靠，是麦克风坏掉吗？不是，开玩笑，好不好？大家会忽然把注意力望向你。那最重要的，你今天辛辛苦苦来演讲，最重要就是要有人听嘛，对不对？所以暂停真的是一个极为强大的这个武器。好，再来讲一下这个现学现卖我跟你讲这个是让你的台风从这个中度台风变重度台风变强烈台风最重要的一个，我跟你讲，你锁定听众里面一个大家比较普遍都认识的人。好，今天例如说你去社团里面他们当届的社长，对不对？他们前一任的社长，这些大家都跟谁塞？对对对，你可以锁定你跟他的一些小故事，那全场就会立刻被你给，因为这个人大家都认识嘛。例如说吉米邱现在是我们读书会的会长嘛，我今天讲吉米邱的例子，我相信整个读书会的人没有人对吉米邱不熟的嘛，你懂我的意思吗？所以像我这是我的习惯吧，不是每一次我去演讲前，我都会去厕所里面找一个那个够宽大的空间伸展，所以我在里面可能会碰到人，对不对？然后我就会跟他聊聊天，对不对？所以我就偶尔别人会讲到几句非常非常重要的话，我可能会讲，我刚刚在厕所里面碰到这个谢长宝，这个宝哥社长，他跟我讲你对小孩子不要那么压力不要那么大啦，不要给的压力那么大啦，那个第一名跟第二名一辈子都是竞争的对手，对，好不好？那倒数第一名跟倒数第二名哇嘞，一辈子都是超级好朋友，都超有道理的嘛。没错没错。然后一讲完之后，所有的听众本来就对宝哥这个人有印象了，对不对？然后再讲了一句这么爆笑的话，是不是所有的人这个全场的情绪就被你给控制住了？没错没错。你用人用事或者刚刚我在这个外面的这个茶水间，我们在那边喝咖啡的时候，我碰到这个苗栗的江德利社长，他跟我讲，哇，你们这个东海大学真是极度的优美啊！这个就是我常在我的泰安官址里面那个强调的，你来这边就是买空闲对，那因为提到了泰安官址，提到了江德利这个社长，这个是每一个人都认识的朋友，大家立刻就会注意，你们两个又蹦出了什么样子的火花？所以呢，现学现卖。你就不会让别人觉得你今天是背稿子，就是所有的东西一体通用，你编一份演讲稿然后讲200遍，而是每一场你都花了心血，都因为现场每一位听众的不一样，你来送真正符合每一位不一样听众最棒的礼物。所以这几个我先跟大家分享。第一个，如何能够克服不要坑坑巴巴，不要我是来送礼物的，送礼物绝对不会坑坑巴巴，对，好不好？第二个，互动非常非常的重要，可以问问题，让听众举手，请听众上台或者来送一些小礼物。再来暂停尤其是特别需要强调的重点动之以情，要灌注全部情绪的这样子的一个 moment， 你就要来使出暂停。再来现学现卖，现场有谁？现场发生了什么事？你只要讲现场，因为每个人都是共同经历者，他们一定可以立刻很快的进入状况。那最后我来讲一个我非常非常特殊的一个点因为这几年 COVID-19 非常非常的就是台湾整个世界啦，因为 COVID-19 暂停了3年嘛，对，所以我们是不是开了很多很多的这个视讯演讲、视讯的会议？对，这个我偷偷的跟大家讲一下啦。我还是认为演讲这件事儿互动很重要。虽然我有听过一些在线上演讲的高手讲的还不错，他时常会叫别人你们喜欢的话请按+1啊，或者你们喜欢的话就是按那个 Zoom 里面的什么举手啊，对不对？就是确认一下听众有没有
有没有晃神啊，有没有走中啊，但是我个人觉得其实基本上你如果真的是个演讲高手，你在实体的演讲跟这个视讯的演讲视讯的演讲效果还是非常非常不好啦。我会认为就是视讯开会可以，对不对？讨论事情基本上勉强还可以，但是演讲真的就不大行。我通常以我的习惯疫情这3年我通常几乎婉拒了所有的视讯演讲。非常非常特殊吧，钱一样领，而且我还可以不用出门呢，对不对？对，演讲费一小时2万块一样会给我你只要愿意来讲，他一样会给你啊。但是基本上我会拒绝我会拒绝的是因为我知道那个效果不好。那你久而久之被人家传出去说引导计划公告的，对不对？那个一点那种感动的气氛也没有，因为你根本没有办法做眼神的接触，也没有互动，对不对？你暂停下来，别人还以为那个网络断线了，你所有厉害的东西到了视讯上面通通变得不厉害了。那我不会去贪图那个演讲就是今天赚到2万块，结果把自己的这个招牌给砸了。我宁愿对不对？真正把这个好的礼物送给我们的听众。所以关于视讯演讲这点我的概念比较特殊了，我几乎婉拒所有的视讯的演讲，这是我的一些经验的分享。Jimmy， 好，谢谢川委长。哇，我觉得川委长这次的经验真的非常非常棒完全刚好把我刚刚讲那些观念落实到我们要怎么去做。那刚刚川会长有讲到那个线上会议这件事情我忽然想到我前几天有看到一篇文章，他就在讲说小朋友教育的时候一个呢是真人就是老师面对面的教你讲这句话，比如说床前明月光这句话教你怎么去念这段诗。另外一个呢就直接用电视荧幕，一样是老师教他床前明月光，一个是真人，一个是电视结果很特别的是，这个实验下来真人的那个小孩子全部都学会了，但是透过这个电视教学的大概就有5-6成的小朋友学会这首诗。哇，所以我觉得就是我们人天生就是看到这个真人在你面前那个情感那个交流那个互动跟体验跟这个电视就是透过荧幕出来的，尽管它是线上直播，我觉得那个现场的感受我们人不一样，就是不一样对不对？对，就是还是差很多。所以刚刚川委讲这个我觉得跟我前几天看到这个真的是不谋而合所以你看那个政治人物，通常他们都会尽量到现场。他们当然可以偷懒一点我就不用出去了，我每天做直播就好了。对我又不用坐捷运赶高铁，那边转计程车赶来赶去，对不对？钱一样汇到我的账户，那不是很好吗？没错，效果真的不好，真的。所以听众朋友如果你的演讲尤其是那种高渲染力的情绪的我觉得还是要小心一下，就是尽量可以现场，那个效果还是会比较好。我觉得川委长这样的经验分享带给我们很多很多的收获。好，当然我觉得川委长今天讲的非常非常的棒，所以我们还是一样，就是虽然刚才已经很多具体的方法了，但是我还是希望川委长可以帮我们做一个更好的 call to action， 让我今天听完这一集之后我知道我应该怎么样的做，可以让我的舞台台风变得更加的好，更加的精湛。那川委长今天给我们怎样的 call to action 呢？好来，今天 call to action 老样子还是3点。第一个演讲的台风最重要的就是互动很重要，互动很重要。你一定要记得这个烟斗周自己发明出来的这个秘技演讲就是来送礼物的，送你一个新观念，送你一个好理念，送你一定要改变，对吧？对，所以你当然你要跟这个接受礼物的人讲一下这个礼物有多好，然后你要教他怎么用，对不对？你绝对不要像你们小学的时候参加演讲比赛那个老师跟你讲，来，我们把所有的台下的这个听众都当西瓜。我跟你讲你把台下的那个听众当西瓜，台下的听众就把你当傻瓜，把你当呆瓜对不？你一定要想办法跟对方互动，尤其是一上场的时候，立刻就要互动。让别人把注意力一开始就能够专注的放在你吉米丘、你烟斗周的身上，再也离不开了。你如果一开始没有控住那个场子的时候，大家就开始，尤其现在有手机，以前没手机还勉强，大家也没有事嘛，只好接受你的虐待嘛。但是现在他有更好的选择，他可以选择看手机所以一开场的这个互动非常非常重要，而且你最好是有办法维持整场2个小时下来。一般的演讲大家都是1小时到2小时之间1小时、1个半小时、2个小时，大概维持大概有3到4次左右大型的互动，这个非常非常重要，就是能够让整个的这个演讲的气氛都围绕着这个演讲的主角。大家都还记得嘛？演讲主角是谁？就是这个讲的人嘛，没错，吉米丘嘛，就是烟斗周嘛，就是我们在座所有的听众嘛。所以这个互动
非常非常的重要。没错。第二个，你一定要抓住现场的人事物，抓住一个大家普遍都认识的人，抓大家会有共感的这个事情，来拉近彼此的距离。我要告诉你啊，那些自己人谈什么是不是都好谈？对，你要立刻的让一上场就让别人觉得，对，我们就是自己人，这个讲师就是来送礼物的。所以你一定要讲一点，这个刚刚我碰到谁啊，碰到吉米邱跟我讲了什么话啊，讲一点来，嘘，我跟你讲这件事情我只跟你们说这个爆料的小秘密你绝对不可以说出去让全场的人正大光明的偷听，对，听清楚这句话叫做正大光明的偷听你一旦营造出来这种自己人的这种气氛的时候，我要告诉你啊，说什么都好说，说什么都好听，这是第二个。第三个，我来讲一下演讲最重要的站姿啊，这个很多人都有问过我，有的时候这个演讲到底是要走来走去还是站在原地？我跟你讲，这个东西很简单，你还是把它回到那个送礼物的概念。你要送吉米邱礼物，你会在台上走来走去吗？不太会，不会吧？你一定会站一个定点嘛，对，你一定会站一个定点嘛，然后拿出那个捧礼物的动作嘛。吉米邱恭喜买新房子了，老周替你好高兴所以想办法一定是站住一个定点，对，顶多微微的移动。有些人很紧张，一上场之后从左边走到右边，从右边走到左边，然后台下的人大概跟着你，也就是他的眼睛左右的这个大概跟着你2到3分钟之后，他就放弃了，太累了，太累了所以你一定要记得想办法让自己站定、站稳、站好，顶多做一些微微的移动，除非有2种状况还有很多人因为紧张就会要求主办单位说：“你这个讲台不要把它移开，讲台放在我的前面，遮住我这个日渐膨胀的小肚。”我跟你讲，绝对要把讲台移开。你那个一遮住了之后，你只露出一个头前面还有一些鲜花，那个看起来不是怪怪的吗？开玩笑，好不好？讲台一定要移开，你绝对不要因为紧张，你只要双手忘记怎么摆的时候，你就记得烟斗周跟大家分享的，教大家的就是送礼物的姿势。讲台一定要离开，然后呢，想办法。吉米邱在前2集曾经说过，站在 PowerPoint 的，就是往前看的左边，对，往前看的左边，记得就站在那个位置不动，因为大家一定会先看你，再去看 PowerPoint， 看你再去看 PowerPoint，OK？所以记得站的位置很简单，就是站在那个观众看上去的左边，然后呢站定不动，微微不动。唯一一个可以移动的方式就是你在讲一种对比，就是例如说我现在在讲这个自由民主跟右边独裁政权，你可以移动左边到右边，就是你的 PowerPoint 从中间有一条线，左边在讲自由民主，右边在讲这个独裁专制，你就可以移动到2边。你的画面，上次我讲的这个演讲辅助工具里面呈现的一种左右对比的时候，那你当然就可以站在左边讲自由民主，走到右边的时候讲这个独裁专制，这个时候效果会很好。对，但是大部分的时间，你只要站在一个定点，也就是听众往前看的左手边，也就是整个这个 PowerPoint 的这个开始的那个地方。所以今天的 Call to Action 一共有3个：一，记得互动非常非常的重要，你是来送礼物的，送好观念，送新理念，送给大家改变，所以绝对不要把大家当西瓜，你把大家当西瓜，大家就把你当呆瓜。第二个，想办法抓住现场的人事物，抓大家认识的人，来想办法拉近彼此的距离。自己人什么都好说，自己人什么都好讲。第三个，站姿，记得站在听众往前看左手边的位置，站定不动，顶多微微调整，不要整场晃来晃去，晃到听众都疲乏了，到时候他们会转走，好不好？那唯一一个例外还有讲台要移走，然后呢，唯一一个例外的时候，当你讲到一种左右对比性强烈对比的时候，你可以站在左边讲 A， 站在右边讲 B， 这个时候是一个最好的效果。这是今天的 Call to Action。好，谢谢我们的创会长烟斗周。哇，我觉得这个 Call to Action 这2集都是非常非常的精彩，因为我觉得这2集真的非常非常的重要。这里面真的有创会长非常多的人生的智慧跟经验就是哇，你看烟斗周为什么可以演讲那么精彩？其实烟斗周今天把他很多的秘辛秘籍来分享给我们的听众朋友。我自己有上台演讲过，所以我发现其实对野创会长分享的这些点其实都是
很多细节我们没有注意到，但是如果你做得好，哇，那个效果就会变得非常非常的好。真的哦。对，没错没错。尤其刚刚双会长刚刚不是有分享什么抓住现场的人事物，哇，我觉得这个真的非常非常的重要。大部分的演讲者都会忽略这个点，就是我讲我的，那跟你们没有关系。很多都会这样，我只想把我想讲的东西给讲完。但是啊，你看创会长其实很多的细节他都做得非常非常好啊，这个互动啊，还有跟现场的人有关系啊，还有这个站姿啊，我觉得这个细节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重要。所以听众朋友啊，在演讲的时候一定要把这2集的 Call to Action 啊，好好的带回家，把这个礼物带回家，好好的思考，变成你自己的礼物。这样子你的演讲功力啊，就一定会 up 上升很多个台阶。好，那我们演讲的部分啊，台风的部分啊，我们就把它讲完了。那最后的部分啊，来讲信心的加成。就是不管怎么样，你准备好内容，你准备好台风，你准备好站姿，最后你一定要有信心的加成，你的演讲啊才会一气呵成，那个气氛啊，那个情感啊，渲染力才会强。所以我们信心的加成就是我们演讲最后的一个部分。好，今天的部分我们就讲到这一边。如果你觉得我们的节目不错啊，再欢迎大家给我们5星好评。有任何的想法跟问题呢，也欢迎在 Facebook 留言给我们哦。好，谢谢收听，早知道就好。Hello， 我是吉米邱。Hello， 我是烟斗周。好，我们下次见。See you next time。拜拜拜。